今天赶在猫冬前来个大工程，给我家的小鸡儿搭一个保暖鸡窝，带大家看看东北农村零下20-30度的天气，小动物们都是咋过冬的。爸，你这干啥呀？咋的？咋是干啥呀？挺好个玩意儿。半拉子不是吗？我跟你一堆去，你自个儿拿是不是不得劲儿？对，不得劲儿，我得个儿去。你把门我开开点别刮。哎，你给它砸了，爸。把玻璃砸下去，要这个框。咱要这门。这一放炮仗，赶要过年了，好吧？有过年的感觉，该杀大鹅了。铁锅说杀大鹅。老爸的思路永远都跟人不一样。就这么框钻进去，整个。那鹅和鸡不也从这框跑出去了吗？出来中。才看明白，你这门是3折底下去。就这无中生有的能力，你能不拍案叫绝？爸，倒了。老爸一声不吱，只是一味的往前走。他知道我这个程八老是典型的东北无用嫡长女。刚才一个鸡过来就扇动下翅膀，它就倒了。一计不成，老爸顿时又心生另一计，又不知道在哪整了个门框子，给他拿这儿当着梁。他也不倒了这回。我非常认真地钻了这个门框子，手心雾冒汗，生怕再有一点闪失。这一开始，工期还能如期进行。第一步挖壕沟啊，先打地基是吧？认识。这玻璃可沉呢，你猜要一倒了，把鸡都得拍死。更宽敞去吧。这还有人儿，看，还有人儿。老爸说困难总比办法多，干就完了。粘上了。爸，歇会儿，喝水。哎，喝水行啊。你看，就是大鸡窝这一块，这咱东北啊，你是第1名啊。就说我这个嘴儿伺候的好不好啊？行的。小茶水，人6上。中啊！这个大价起来了，是不是盖房顶快了？也盖房顶了。老爸看着眼前的成果，不禁怡然自得。今年小鸡儿能享福了。门框这都用上了，咱家没有瞎玩意儿吧？没啥。啥都有用。随着工程的顺利推进，第一批业主进场开始视察，瞬间就被眼前偌大的穿衣镜吸引住目光。都有用啊，结实吧？结实是倒算吗？这败家鸡，你说真是，你说我说没得盖完，你老早进来了啊！业主不得前来看看吗？检查工作来了，合格不老铁？这货哪答应你呢？哪相中啊？不要了。这个底下是漏粪的，说吧？到时候鸡粑粑你出我出啊，爸呀？你出呗，我能出吗？我现在那大岁数，他。我不干时间菜去。没事啊，这不是你看这。搁绑线把这个底下这个牌给它绑上，省着它来回按跑。老爸这会开始搭门，这个门搭的鸡都得减肥才能进去。开始上盖了，封顶大吉。鸡窝的雏形就算半磕的完成了，接下来整侧边这个挡门。这个瓶盖子可能到死他都想不出来，原来它最终的使用用途是到了这儿。长这么大，我从来没见过谁家的鸡窝要搭推拉门，老爸竟然要在这个位置给它上个推拉门。这铁片啊，有了。老爸是知行合一最伟大的践行者，说干就干，一会儿就完事儿了。倒了。那儿。说东北的鸡，就俺家的鸡最有福气。老爸这干了1天，工程才进行到一半，目测这个活要干2天。我今天早上的闹钟是老爸的拉锯声。时间来到第2天，老爸睁开眼睛就开始在这拉锯。明显感觉今天老爸的心情不错，因为咱家的保暖大鸡窝要大收官了。最后一步就是上塑料，还有捆缝线绳了。咱家这块风特别大，必须得勒住了。下雨下雪，嗷嗷刮大风，冬天晚谁也不想动弹，这小鸡就要遭殃了。半脑活的，给出去。这就我没丢，还有啥都丢。我把我头一个中了。爸，你那嘎还能再往上拽拽吗？这块就缺补点儿。老爸的老同学往这一站，老爸简直都要飘起来了。瞅着眼前耗时2天的大鸡窝，无比欣喜。去吧。甩绳。搁绳不行吗？绳？这是钢丝吧？凡是有用的，皆为老爸所用。
五花大绑，是吧爸？咱这鸡窝是五花大绑。你这五花大绑都好说，但是你这不穿过都好说，到时候这家都整不了了。哎，这个看电热台给搁上的，我都不盖了，这你谁下蛋不下蛋是你事儿啊。这指定暖和了，这里。这是窝，这是棚。老爸给我指定最后一项工作，拿胶带把上面漏的窟窿都给它粘上。咱们硬装完毕，下一步进行软装。跟老爸进去看看咱们内部的一个构造。这温度够用啊。这饮水啊，这是喝水的地方。大缸这是喝水。鸡窝，这是鸡的窝。小阳光房，底下是漏粑粑的。这是它产蛋的。生蛋到时候这块会搁一个桌子，这麻雀虽小五脏俱全呢哈。吃饭就搁这嘎达。这是吃饭的地方，这块是偶尔吃点小零食。10万元拿了，可以打扰。行，挺好。这是入户门，这块有一个出去溜达的小角门。大功告成啊，爸呀，2天。干活了。这双层大塑料，下雨下雪都不怕了。爸，你给你这屋也蒙一个塑料吧，不暖和吗？给我蒙啥呀？给我蒙啊！我又不下蛋，